当我们在维修工作时，经常会遇到这种螺丝生锈，非常的难拆。你用梅花扳手呀，是怎么拆都拆不掉。我们用活动大扳手，脚的力气都用上了，还是拆不掉，很紧很紧，说明它已经锈透了。今天我来教大家制作一款万能的松动液。进来的朋友帮你免费的红心飘一飘，点一点。首先我们找一个喷水壶，然后倒入1瓶清水，倒入半瓶白酒，再倒入半瓶白醋，最后再挤上5滴洗衣液，将喷水壶摇至均匀，最后再喷上螺丝，浸泡5分钟。这个时候锈死的螺丝就会变得非常的好拆。我总想教大家小妙招，大家能不能帮我点个免费的红心，加个免费的关注，谢谢。